6月30号，王先生花2750元购买了一台黑色的二手苹果 XS Max 手机，可在7月2号时，他发现手机有点异常。手机就是这个位置，你在按的时候，它会有碎片那种细碎的声音，指着这种异响，晓得不嘛？就和正常手机不一样，因为正常手机你按这地方是没任何异响。我觉得这东西就是存在质量问题。王先生说，他是在南明区一家叫做果粉优品的手机交易平台购买的手机。当发现手机出现问题后，他立刻找到了商家。那直接那边又拿过去看说，确实有异响，喊来处理。但他说他这处理不了。那小时候在沟通过程中就说是我自己幻听，是我听的问题，用其他语言来对我人身进行攻击嘛，我觉得就不太舒服。王先生告诉记者，因为当天负责人不在，不仅手机的问题没能得到解决，自己还莫名受了一通气，他觉得十分委屈。因为我对他电信没信任度啊，对不对？我希望就是说给我退钱，我把机子还给他。7月5号下午，记者和王先生来到了这家果粉优品手机交易平台，见到了负责人杨先生。因为这种机子它拆开验机，有时候可能打的胶它不得原厂讲的那么厚，也有个原因在里面。它可能那就有滴个缝隙啊，没得干受的可能有点这个。但是它机子本身它是没得质量问题啊。你们觉得那个质量问题主要是质量啊，这个不是？质量问题就是功能性的故障，屏幕上的故障；质量问题就是它硬件上的故障。负责人对于工作人员的行为向王先生表示了抱歉，并表示根据他们当时开具的质量保证单，产品因质量问题自购买当日起计算7天内包换。现在他们可以对王先生的手机进行更换或者回收，但无法接受退货。对于这样的解决方案，王先生不能接受，他表示会向相关部门投诉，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。百姓关注，记者报道。